阮主任，还有全体的师兄师姐，大家好，早安。从8月26号的125期，10月好像也是26号126期，带妹妹还有同事来，到今天我可以再上高级班，真的无限的感谢各位老师他们无私的贡献，才能让这么多人得到这么大的利益。我是因为我的大伯得胰脏癌，我在第一次的时候我就上台分享，我是为了他来学唐僧学的，但是我没有想到，在我为了别人之后，我得到这么多的利益跟好处。首先，静坐这一件事情，我在回去静坐之后，这个坐直的时候，这个手臂会酸。然后呢，几天之后呢，我就问我女儿，因为我女儿是物理治疗师，然后我就问她说：“我这个手臂会酸呢，做这样。”然后呢，她说：“好，你改变，因为我都静坐的时候酸，然后等一下下了静坐就忘记。”他忘了，然后他下次就反正总而言之我没有，就他也没帮我调。结果在最近的时候开始想到，那个酸不见了我并没有复健，也就告诉我们，只要认真静坐，那个万有能它就会帮我们身体做调整。所以静坐给我的这个好处。然后最近就是昨天有看了。我们的这边的一些资料就对了，然后呢，就是说，对，就有人说，帕金森氏症。那么因为我遇到了一个106年遇到一个重大事件，所以我的手一直抖，我就担心说我是不是会得帕金森氏症。昨天也是有人分享帕金森氏症，我回家。就一直看这一只手，好像没抖了，我就再拿东西起来，有没有抖？没抖了，这也是静坐，只有静坐，我也没有，其实我都去帮人家调，我几乎是没有给人家调的。那所以在这样之下，我鼓励大家真的静坐这件事情。哪怕静坐10分钟，一次10分钟，我都觉得，因为我并不是那么认真静坐的。我要讲的是，我不是那么认真静坐，就像刚刚一位师姐讲，静坐就会睡着，真的就让他睡着了这样子。但是就有这神奇的效果，真的是好。然后呢，这个在第2期的时候呢，之后我就是有一天4点多，我的鼻炎肿胀。那我向来的鼻炎肿胀，一肿胀之后，接着就是要准备要发烧了。但是呢，我就想到，就把一只手在鼻子，一只手在膝或者在骨都可以然后呢，我就这样就睡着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手松掉。然后早上醒来，鼻炎不肿胀你们要知道，我60岁了，所以我自己的经验，我从十几岁的经验就这样，我的鼻炎会吸出一大块的血块，而且是连续要吸出7天左右。这一次完全没有，完全没有。然后接着呢，当然就流鼻水。流鼻水呢，当然我就是鼻子也是这样把它摸着吸就摸着。再来呢，隔天有一点咳嗽就是摸着喉咙跟5号，就这样子。我这一次还有我要特别讲，我的肺部并不是很好，所以我向来只要感冒大概要吃1个月的咳嗽药，1个月。但是这一次4天之后，什么症状都没有了。这个我也不知道说唐僧学怎么可以神奇到如此，可以让我这个就是我这个病症的习惯就是这样，但是真的大大改善了。好，然后呢，
在做125期，大概前面的我是在调这个肺部咳嗽，后面呢，我那时候我来的时候咳很久哦，然后再来呢，我要讲我那时候咳很久，为什么第二次可以这么快？是因为我这中间都有静坐，所以静坐就改变了我的身体里面的细胞，让我变好了。所以我相对第二次就几乎是没有咳嗽。然后呢，我第一次先处理我的咳嗽，然后呢，处理完了之后，我就想到我有甲状腺，我就吸甲状腺。甲状腺上次我126期也有来嘛，所以甲状腺阮主任有让我们看，就在这里像一个蝴蝶一样，所以我就，但是我要讲我的甲状腺，我特别强调，我的甲状腺是我在10岁的时候就发病，10岁，到了90年的时候，我的甲状腺，我10岁的时候，我那时候是58年，到了我90年的时候，是不是经过了42年？可是我是在69年12月的时候开始到台大给张天军医师，他是非常有名，现在台湾的权威，他一直给他看，都吃这个甲状腺素。到了90年的时候去做乳房外科的时候，那个陈柏木医师说，你的甲状腺长到这里了，会压迫到心脏。所以说吃甲状腺素有效吗？我的良性结种照样长到需要开刀，所以90年开刀拿掉的。到了去107年1月，我从山上12月摔下去，所以就一段时间是这个脸部都是断裂的，所以我这个脸有重整过。然后呢，有空再去看医生，医生一看我这边又长好几颗，而且已经接近，医生很生气，已经接近快要变癌症了。他很生气说，一定要变癌症你才要来吃药看医生吗？那医生是这样，但是我在这边上了长生学，到去复诊的时候，医生好兴奋，他用超音波，你结肿缩小了。可是我要告诉各位，我吃了20几年，它照常长怎么可能？我吃不到一年，我的甲状腺缩小了。其实是我每天调，真的调不到1个月，我的这个甲状腺良性结种还好几个就缩小了。这个就是。当我想要利益别人的时候，其实我要来学长生学，是因为我大伯，而且上了课之后，我就发现说，可以治疗这么多病，那这样这只手太棒了，我就可以去帮助很多人，就当人家有病痛的时候，我可以去帮他调整，所以我也很高兴。结果受益的竟然是我好，然后再来就要讲我脚踝，我这脚踝就莫名其妙会肿胀会痒。然后呢，就是痒。那第一次我就擦药，我就问我有这一双手啦。到了第二次又肿的时候，这一次又肿又痒，就抓到已经破皮。我想不对了，已经破皮了，再抓下去会出事情，就怕是蜂窝性组织炎。所以呢，我就躺在床上的时候你们知道这有多难弄？这皮肤嘛，一支药在5号。一直要，我把它想那个有多困难，然后就这样大概前后不到10到15分钟吧。我实在是酸得不得了算了，不管它了，就睡觉了。告诉各位，隔天就不一样了，完全不一样。然后呢，上礼拜我们做了一个皮拉提斯很难做的动作，然后我就竟然抬得起来，大家就说：“你很厉害，你抬得起来。”然后我就抬，就呢，等到了傍晚的时候，糟糕，哇，这个腰酸到不能转哦。然后呢，我女儿是物理治疗师，我跟她讲说这下完蛋，很严重，她就跟我讲说你做某个动作，做某个动作还是痛，然后就躺下去，后来就睡觉嘛。睡觉的时候要转身都
我都忘了我有一双手，长生学很重要的一双手，真的谢谢魏老师。然后我就好，一只手就在这里，我的腰痛嘛哈，然后呢，酸痛我就可以用，疼痛我可以用7号嘛，所以我就这样睡着。第二天没有便秘，第二天消了一大半，到了第3天只剩下0.1。第3天就是第二天的时候我就来这里了嘛，星期5、星期6就来上课。到了礼拜天的时候，气就完全不通，真的，我都没有在我做我女儿教我做的那个动作，没有，就是用只有这一只手跟7号这样子，就让我那个完全不能提水哦。是不能，已经痛到不能提水了，是非常严重。因为运动伤害是很难好的，可以在3天完全恢复，而且也不用打针吃药，多轻松，一只手摸着，然后2只手各摸一个地方，它就会好了，神不神奇？要推荐给你所有的亲朋好友，我在我所有的群组里面我都发出去了。我请大家来上，可是一定要补上一句，完全免费哦。我在群组里面完全免费哦，让大家等来了再各自发心哈。如果得到这么好的好处，然后呢，像飞蚊症很神奇，这个地方能量非常好，在这边眼睛摸一下，我可以撑1个月都没有飞蚊症，我3次了。第一天来，我赶快把眼睛蒙着，告诉各位，我飞蚊症又消失了。但是我现在又没有认真做的话，那可能过一段时间飞蚊症又跑出来了。真的，长生学真的太了不起了，我说不出来，我真的说不出，怎么会有这么神奇的东西，这么神奇的法门？然后从子珍老师一直在强调着，还有魏老师一直在强调行善、善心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因素，一定是包括自己有那个爱，那个长生学的那个功啊，会更强盛。所以谢谢。